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哥，一个拥有15年品牌售后维修经验的创业者。今天我们来聊聊冰箱漏水这些问题。大家来看看这种双开门的冰箱，这种冰箱呢，它结构非常的简单，没有那么多的电路，并且呢价格低廉。这种控温呢，它是机械控温的，这个是控制器，调节冰箱是冷藏室温度的。这个停机和启动呢，全靠这个旋钮来控制的。那这种冰箱呢，它市场保有量还是非常大的，因为它比较便宜。我们很多时候在使用冰箱的时候会发现，它冰箱的底部呢会有很多的积水。很多朋友发现有积水了之后呢，拿抹布把它擦干净就好了。结果隔几天呢，它又有积水了。但是只是一味的擦呢，不能根本解决问题。今天呢，咱们来看看这个水它到底是从哪里来的。大家看这个地方，这个是冰箱，这个是那个冷藏室里面产生冷气的地方，这里面有蒸发管。在冰箱制冷的时候呢，这个地方呢会结冰或者是结霜。那当我们冰箱温度达到之后呢，这个霜它会慢慢的融化掉，变成冷凝水，从上面沿着后背流到这个水槽里面。最终呢，经过这个水口排到那个我们冰箱底部有一个蒸发盒，排到那里面。如果我们长时间不去保养我们的冰箱的话呢，这个水口它会堵住，我们的水它无法正常的排出，就造成这个水从上面满了之后呢，一直流到这个冰箱的底部，最终流到冰箱的门外边。所以遇到这个情况，我们只用一个简单的步骤就能解决，不用天天来抹。在我维修过程当中呢，很多朋友都会说，这水怎么这么多？怎么会来这么多水呢？是不是我什么东西坏掉了流的水？其实不是，这个水它每次结完冰化的话呢，这个水是很少的。如果像春秋天或者是冬天的话，可能几天它也流不了多少水。所以水流这么多，它不是一下流的，它是慢慢累积的。当我们发现冰箱内有积水的时候呢，我们也不用急，也不用天天抹，先把它清理干净，然后找一根像这样的电线或者是铁丝，把这个头系这个地方呢给它弯一下，直接呢塞到这个洞里面，这样来回的捅几下。那我们捅完之后呢，可以倒一点水倒进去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正常流出。如果不能的话，我们就继续捅，多捅几次。95%这个漏水的故障呢，都能这样的解决掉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你学会了吗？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欢迎您的关注评论。好，谢谢大家。